开锁工具，开锁工具有4个方向，无论是内开、外开、左开、右开的门都可以适用，只要能够从门缝伸进去，保证锁通通能够在10秒钟内打开。这是内开式的门，当我们门被锁上的时候，我们用我们的工具从门缝伸进去，依照指示向下移动，到不能动的时候往内轻压，这样门很容易的就被我们打开了。这是一个外开。当我们门被锁上的时候，拿出我们的工具从门缝穿进去，依照我们指示的方向往下移动，到不能动的时候往内移，再往下穿，然后往外拉，这个门锁已经被我们打开了。很快